好不好？拿到估价单有没有特别要注意的地方？我如果是车主，一定要了解说修车行老板报价的那个东西是什么，懂你要去问，对，你要知道你花了什么东西。那我上次有听到客人好像是水箱坏掉，但他可能会有一些还没有查修到，或者是他可能后面就会有接续的一些问题。你会有不同的方案去报价给消费者，让他们去做选择吗？一般来说，我会跟客人讲，可能 A 方案、B 方案或 C 方案，我3个方案都会讲出来，避免争议的问题。这样子讲完，客人也会知道他想要修什么。所以你们一定会让客人去选择一个最适合他的方案，最后才会开始进行施工。对，我在桃园8德区广信路818-1号一勤汽车修护厂。